Hello，大家好，欢迎打开健康和真相，我是 Angela 医生。在现实当中，我们常常听到人这样说：哎呀，昨天晚上你睡得真好，呼噜打得震天响。在医学上呢，这是一个非常常见典型的误区，而且是一种危险的误区。为什么这么说呢？没错，打呼噜确实是发生在入睡之后，但是不是睡得真香呢？这还真不是这样子的。入睡以后呢，我们人的肌肉会放松，这包括我们的软腭、气道都会放松。那在仰睡的时候呢，这个上面的气道，也就是我们气管的前壁呢，出现放松塌陷这样的现象，导致我们呼吸的时候，这个气流呢就不是很畅顺，因而呢会发出呼噜声，甚至呢这个气道呢有可能完全的堵塞，而导致呼吸消失。所以说，大家觉不觉得这实际上是一种非常危险的一种信号呢？确实是非常的危险。那大家肯定也注意到，那有一种人呢还会打着呼噜震天响，突然间呢会没有了声音，完全静默了，静止了几秒钟，然后忽然间呢再又顿响，又重新再呼噜开始。这就是一种典型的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医学上叫做 OSA 比较短，比较好记。所以说打呼噜的人最危险呢，不是说他的呼噜打得有多响，而是他没有在响这段消失的时间。当你的震天响的呼噜静默了几秒钟呢，在这段时间里呢，身体呢是出现了血氧的下降，大脑在缺氧，大脑受不了的时候呢，就会唤醒你。这种唤醒呢，是打呼噜的人并不知晓的，这种唤醒叫做微唤醒。所以这种人呢，在整晚的睡觉当中，你会注意到他们反复的打呼噜，然后呢又消失了几秒钟，然后又醒来，这种醒他不知道的，然后又开始继续的打呼噜，所以他会一晚上被叫醒，被大脑唤醒几十次甚至上百次。所以这些人呢，实际上他的整晚呢并不是在睡觉，他的睡眠并不好，他实际上是一整晚都在努力的活着，他的休息并不好。这就像一个人开车开在高速上，每2分钟呢你就要踩一踩刹车，你觉得这个高速是开得顺畅吗？这部分人群实际上发生中风猝死这种机会都是相当的高的，所以我们一定不要忽视这样的情况。那这些人呢，基本上在白天，由于他晚上经常的被唤醒，经常的大脑是缺氧，所以他的白天呢是没有精神，容易头痛，血压非常的难以降下来，身体是肥胖等等这样的一些现象的，脾气也是比较暴躁，白天更加的容易出现车祸。所以大家一定不要忽视这种晚上呼噜打的震天响，甚至呼吸这种响声消失几秒钟反复发作的这样的一群人不要认为他在休息好，一定要加倍的注意。如果有这样的现象的人，我们应该怎么办呢？只有2个办法，最有效的2个办法。那一个叫做 CPAP 的呼吸机，这个呼吸机呢，并不是说给你氧，而是呢正向的给你普通的空气，维持你的气道呢不至于下塌，这样呢你就不会发生呼噜声，也不会呢呼吸暂停，这样可以大大的提高你的生活的质量。当然了刚开始戴这个呼吸机的人呢，肯定是不习惯的，而且枕边的人也会不习惯。这个呼吸机并不是非常安静的，是有声音的像一个面罩一样戴在身上，一个管子，然后呢旁边的机器呢砰隆呼噜呼噜的泵这个输送这样的一个普通的这样空气进来，所以它是会有声音的。如果你的枕边人带着这样一个呼吸机的话呢，你肯定也会影响你的睡眠的所以这是一个问题。那最好的最有效的方法呢，就是改变你的生活方式，
改变你的饮食结构，让你的身体呢动起来，而改善你的代谢。也就是说减肥啊，通常这些人呢脖子比较粗，腰围比较大，都有慢性代谢性综合症、高血压、肥胖、二型糖尿病、多囊卵巢综合症啊，这样的一些人群。少吃碳水，少吃精加工的食物，多吃蛋白质，多运动，尊重日夜节律啊，睡眠习惯要保证好，这是走遍天下皆无敌的一个养生之道。这里是健康和真相，我是 Angela 医生，请您关注订阅。